大家好，我是小思讲，今天要教大家五分钟变身国风美人。接下来我们用绿色的隔离在黑眼圈等位置做一层覆盖，然后我们用粉底均匀的刷在脸部。那国风妆的特点一定是要底妆非常的清厚。接下来我们用加了水的海绵蛋把粉体拍打更加匀称，服贴，然后用遮瑕膏遮盖住脸部有明显瑕疵的位置，注意底妆一定要非常的干净，然后在脸上均匀的铺上一层很薄的散粉。然后我们就要用双眼皮贴来调整双眼皮的弧度。眼影方面，第一层眼影选用不带珠光的大地色，第二层选一层很薄的带珠光，但是眼睑上没有什么特别多的颜色，还是以干净为主。分三段将睫毛夹翘，睫毛膏选用纤长自然型。国风美人并不在乎眼妆的浓重，主要还是以自然为主。眉毛还是选用棕色的眉笔，使整个妆容看起来更为干净。嘴唇的颜色呢，还是选用橘色，使整个妆容看起来更有活力。好了，这样整体妆容就完成了。接下来就是发型的部分。我们先将头发分股，将后面的头发扎起，并编成三股辫，然后盘于头顶上侧。我们将前侧的头发用夹骨辫的方式编于脑后，好像哪里不太对，太憋了。电蓬以后效果更佳哦。然后我们把夹骨辫分别盘于上方发髻，然后取一个软发髻把它固定在自己的真发髻之上，然后取一根辫子，用绕圈圈的方式把它固定在软发髻上方，这样你就看不到软发髻了。然后取一个很长的发片，把它固定在整个脑袋的后方。然后这样一个发型就基本完成了，再给自己戴上发饰。好了，今天就到这边哦，拜拜。